Jungle. Audio Jungle. 一进入冬季，到处都能听到此起彼伏的咳嗽声，感冒受凉，鼻塞咽痛，老骂之 Halid， 从小孩到老人都要咳上几声，表示对寒冬的尊重。中华医学会呼吸病学分会前任主任委员刘佑宁，北京东直门医院呼吸科主任医师冯翠玲，哈尔滨医科大学附属第4医院呼吸科主任金寿德，教你科学吃药生活，赶跑恼人的咳嗽。让你咳嗽的5个原因。一、感冒是咳嗽最常见的原因，在秋冬季，普通感冒易发，病毒导致的流行性感冒也高发，都应提早预防。2、咽炎多是教师等职业的职业病，很多吸烟的人也患有咽炎，它导致的咳嗽通常不太厉害，浅咳无痰，会觉得咽喉干痒。Adsbygogle 等于 WINDOW，ADSBYGOOGLE。气候变化时，咽炎也容易发作，咳嗽剧烈时，可能会出现声音嘶哑、喉咙疼痛等症状。3、鼻炎过敏性或非过敏性鼻炎都有可能出现鼻涕倒流反应，当鼻涕倒流入喉咙，刺激咽喉，就会引起咳嗽。此外，一些因为鼻子不通气，在晚上不能安睡的人，很容易不自觉地张口呼吸，导致口水蒸发，咽喉前燥，进而引发咳嗽。此时应该着手治疗鼻部疾病，而不是镇咳。4、天气前冷，患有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和麻阻肺等病的患者，在天气变冷、前燥时，易病情复发，进而出现咳嗽症状。一些哮喘病人也会因天气转冷导致咳嗽。5、空气污染，空气中粉尘、颗粒物的增多，不仅会引起肺部疾病，还会触发气管炎等病。这2类疾病都可能伴有较严重的咳嗽，这样选止咳药最靠谱。中医把咳嗽分为 LDQUO 外感支咳和内伤支咳2大类。内伤咳嗽一般是久咳，建议就医治疗。外感咳嗽一般短暂，多是受了风、寒、燥、热等邪气侵扰导致的。此时止咳药分清温凉燥，受了风寒导致的咳嗽，主要表现为咳嗽声重、喉咙痒、痰稀色白，可伴有鼻塞、喷嚏、流清涕等。选药时建议用通宣理肺丸、蛇胆陈皮口服液等来驱散风寒。如果是痰热咳嗽，一般表现为咳嗽频繁剧烈、气粗或咳声嘶哑、痰稠黄、口前、咽喉肿痛等。选药时建议用羚羊清肺丸、牛黄蛇胆川贝叶、复方鲜竹沥、止咳橘红口服液等来清热止咳。Adsbygogle 等于 WINDOW，ADSBYGOOGLE。如果是感受燥邪而咳嗽，主要表现为前咳无痰，痰少而黏，或痰中带血，咽喉干痛，唇鼻前燥，一般选用润肺的药物，比如川贝枇杷露、养阴清肺丸等。另外，外感咳嗽一般不用镇咳剂，比如药物组成中含有诃子、罂粟壳的就不能用。止咳润肺必做4件事：呼吸道保暖，冬季防住了感冒，就挡住了咳嗽发生的第1道关。注意呼吸道保暖，尽量穿高领的衣服，或者是出门戴口罩、围巾。冷水洗脸、漱口有利于提高呼吸道抵抗冷空气的免疫能力，但是冷水不宜过冷。饮食清淡，咳嗽大多是呼吸道受刺激后的生理反应，所以在饮食上最好清淡，适当进食一些养阴生津之品，如百合、蜂蜜、梨、莲子、银耳、葡萄及各种新鲜蔬菜等柔润食物。多喝水，尤其是喝温水，能把呼吸道里的过敏物质稀释清除，减少呼吸道的过敏反应。来源：新浪。